吴子明师傅您好。你好 ，Grace。2020年是鼠年，请问属鸡的朋友运程怎样？那属鸡的朋友今年也犯太岁了。那鸡呢，相对这个老鼠叫破太岁，破坏的破，所以呢，这个破太岁来讲有好有不好。那不好的就是来讲总是一破三解，不是一气呵成，有些破。但是相反来讲，他的工作是破的，比如拆东西的这个反面很好啊。就是比如说他的事业方面，可能有一些事情需要受多一些挫折，是这意思吗？就容易有挫折，容易不是一帆风顺，总是一波三折，所以有一个心理的准备。那么会影响到财运方面吗？也会影响，由于有破就不能赌博了，投机或就破财了。他的爱情方面呢？马马虎虎了，今年破太岁总是不如意，常常吵架。所以属鸡的朋友了，要是碰到这情况，要是多忍耐，多听取对方，可能少开口，安全一点。就是吵架的时候尽量就忍耐一些。对了，不要跟大家互相争吵不休。对。健康方面会如何呢？健康来讲呢，它是提防那种尖物，比如尖了、刀了，要小心一点。小问题，比如这个即将割手也会发生的，总之力气要小心。谢谢您。好，恭喜发财，万事如意，恭喜恭喜。